同样在搜索的还有台玻大楼，现在剪掉呢是抵达要搜柯文哲的办公室，相信交给品君。关心哦，今天地检署是拂晓出击，除了七点一大早先到柯文哲的住家搜索，本人就在柯文哲所在的办公室台玻大楼这边。那其实刚刚我们抵达现场的时候，这个检调人员刚刚要从这个一楼来到柯文哲所办公室所在的这个二三楼的地方，但是呢我们到二楼的时候发现说，这个地检署人员疑似是因为不熟地形哦，而且现场其实柯文哲的办公室还有他的这个新故乡协会也没有开，所以地检署人员目前是不得其门而入，而他们呢也持续的在询问现场的这个办公人员说，哎，这柯文哲的办公室在哪里，以及说平常他们活动的范围在哪里。而其实今天检调拂晓出击很可能就是因为在侦办金华城案，因为检联在兵分48路搜索之后，把这个卫星集团主席沈庆金还有议员应小薇还有助理吴顺宁目前是遭到羁押禁见，所以现在整个案子的最后一块拼图就是时任的台北市长柯文哲，所以今天办案人员一大早也前往柯文哲的住家。那其实柯文哲他在台玻二楼这边的办公室也是活动，所以呢警联也到了这里搜索。那根据别媒体报道，也预计今天就会将柯文哲直接带回廉政署侦讯，是以被告的身份。那其实除了柯文哲列为被告之外呢，还有其他三个人也是列被告，不过廉政署不愿意证实哦。那同样是将柯文哲所在列的四个人待会都会一起先送到廉政署，预计晚间才会送到北检复讯。而其实大家应该知道，我昨天柯文哲他是大阵仗的召开记者会，是要跟大家来说他的查账进度，但是大家也都非常关心哦，因为他是屡屡被指控在任内放行金华城超高容积率，明显违反法令，也涉及了图利罪，那目前也是列为被告的。而且昨天还被爆出他曾经到了桃珠影园跟卫星集团的主席沈庆金一起唱歌，柯文哲他也大方的承认哦，他说确实有唱过一次歌，而且他也不会说他不认识沈庆金，因为两人的确认识，但是在金华城召开的各种各式各样的协调会还有各式各样的会议，有柯文哲用印的这些会议，柯文哲都自认过程坦荡，先前他也多次提到说相关的会议都有会议记录，而且还大胆的呛说如果检调还司法还公正的话，希望检调就可以直接来调查他。不过呢，现在柯文哲可以说是争议缠身哦，不管是他的这个政治现金的金流疑云，还有现在检调正在如火如荼侦查的这个金华城容积弊案，柯文哲都恐怕是逃不过这个司法的侦办。所以其实在前一天哦，他已经自请这个请假三个月，暂离党主席的职务，也不知道是否是知道说接下来将会卷入司法风暴。柯文哲看起来已经做足准备，而其实除了台玻跟柯文哲住家之外，接下来这个民众党的党部有没有可能也被检调列为搜索的对象，我们也会持续为您关注。以上是蒋最新。